本以为罗晋是高攀，没想到却是低取。结婚后的唐嫣完全就像是换了一个人。为什么当了妈妈之后状态反而越来越好了？怎么做到的？因为每天都很开心啊。唐嫣之所以有底气说出这些话，跟婚后罗晋的宠爱脱不了关系。如今已经39岁的唐嫣状态依旧超好，结婚后的唐嫣从不做家务，出门老公开豪车接送，以至于到现在连地铁卡都不会用。只要是唐嫣看上的东西，罗晋从不看价钱都会直接买下，随便一个手机壳都价值4万。每次爱马仕上新款，罗晋直接送到老婆面前。俩人结婚时，罗晋为了给唐嫣一个梦幻婚礼，直接把地点选在了维也纳的美泉宫，这里曾经是茜茜公主居住的地方，一天租金都高达60万。婚礼当天，罗晋包下了所有宾客的机票钱，还有2000元一晚的奢华套房。作为当天最美的新娘，唐嫣身上的婚纱是国外顶奢大师亲手缝制，头上的皇冠都是爱心形状环绕，价值更是高达7位数。可见罗晋为了这场婚礼豪掷千金，付出了大量的时间和金钱。结婚后，俩人定居在了上海，这套500平的大豪宅价值7000万。推开窗户，上海外滩的景象一览无余。罗晋更是把自己的全部身家都给老婆打理。在唐嫣生下女儿后，罗晋直接为她准备200万的豪华月子中心，自己主动承包了带娃、换尿布等琐碎事。在罗晋的细心呵护下，也难怪如今40岁的唐嫣还是一副少女模样。罗晋在苗圃身上受过的委屈，如今唐嫣狠狠地替她还了。我是比较传统，我是觉得如果可以的话，结了婚就不要离婚。2011年，罗晋与苗圃合作了电视剧《穆桂英挂帅》，工作来往密切的俩人产生了感情。罗晋也公开大方表示能接受姐弟恋。眼看着俩人马上就要修成正果时，苗圃的爸爸却病重住进了医院，因为手术需要大量资金。就在苗圃一筹莫展时，罗晋毫不犹豫地拿出了自己仅有的20万存款，这可是辛苦攒下准备结婚用的。那时正在事业上升期的罗晋更是推掉手头工作专心照顾岳父，但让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自己出钱出力的尽力付出，等老人病好出院后，却被女友无情的抛弃了。当时的罗晋已经31岁了，不仅在娱乐圈不温不火，连套像样的房子都没有，更别说婚后养家糊口了。或许是苗圃经历过父亲病重的打击，更加认识到金钱的重要性，分手后立马找了个比他大21岁的富豪，婚后立马退出娱乐圈，当起了阔太太。后来还公开表示自己比较喜欢成熟稳重的男人。这次感情变故给罗晋带来了不小的打击，好在事业上迎来了好运，接连几部大制作让罗晋荣获演技派，直接坐拥10亿身价，还遇上了人美心善的唐嫣。同样受过感情伤害的俩人惺惺相惜，婚后罗晋负责挣钱养家，而唐嫣只管貌美如花，这大概就是爱情最美好的样子。唐嫣这辈子最大的噩梦不是被前男友抛弃，而是跟曾志伟拍戏。2007年，还没出名的唐嫣认识了王晶，王晶眼光毒辣，十分看好唐嫣，认为只要好好栽培，将来一定会火，所以第一次给唐嫣接剧本，王晶就让曾志伟给他当配角。按照王晶拍摄电影的风格，电影中一定会有一些大尺度画面，当时初出茅庐的唐嫣没有一点经验，作为前辈的曾志伟只好手把手的耐心教导。在遇到王晶这个大贵人后，唐嫣在香港混得风生水起，甚至还有了金公主这个称号。而唐嫣也十分懂得知恩图报，当众喊王晶为爸爸。看到唐嫣有了一点名气后，王晶便顺水推舟将她打造成性感女神的人设，但这种风格实在不适合唐嫣，以至于后来事业没有任何起色，于是只能又回到内地发展。好在后来唐嫣又遇到了大贵人，这个季如锦虽然是歌手转型做了经纪人，但她的眼光非常毒辣，不仅擅长炒作，还一眼就看出了唐嫣身上独有的气质，帮她争取了《仙剑三》中的紫萱一角。剧中的唐嫣凭借一袭紫衣仙气飘飘，神秘又清冷的形象大受欢迎。此后季如锦又趁热打铁，帮她接了多部爱情偶像剧，就这样唐嫣傻白甜的形象深入人心。如今已经40岁的唐嫣，在老公罗晋的宠爱下，活成了真正的傻白甜，让人羡慕。